决掉人准后，约翰在他的手机里发现自己的悬赏率。为了应对接下来的杀手，老布决定先带约翰去拿些武器。然而在地铁上，他们又遇到另一波杀手。刚从地铁出来，一名黑警拦在他们前面。黑警没有鲁莽上前，他先朝约翰扔出催泪弹，但是下场和前2批杀手一样，他们到死都不知道自己惹怒的根本不是人，而是一尊杀神。杀手们的接连失利让黑帮的大佬们再也坐不住，他们集体赞同把悬赏加倍来除掉。与此同时，约翰的疯狂杀戮也引起了东京守护神的不满。I will restore peace to Tokyo. 然而，正在挑选武器的约翰还不知道大难将至。这是一只悬赏高达3亿的猴子，他端得起 AK， 玩得起来斧，鬼彻耍得比索隆还溜。然而，他的疯狂杀戮引起了东京最强守护灵 UK 的不满。